7月30号下午6点多，镇江市民吴先生办完事儿，回到停车场取车，一看自己的车，傻眼了。当时到那边办点事，没找了好多好多地方都没找到停车位，我看那个地方一个空地方能停下一辆车，我就临时停了一下。反正划得蛮重的，蛮严重的。怎么重的呢？就是划痕还蛮深的呢，需要全车大概要4S店全车要做齐。有没有写字上面？写了，乱停乱放啊。吴先生报警后，民警赶到了现场。就在民警勘查过程中，先后又有5名车主报警称，他们的车也在同一停车场被划了，包括左右四扇门、引擎盖和后备箱盖上被利器刻上了乱停字样，而且车子的雨刮器也被掰断，不知所踪。这些被划伤的6辆车是清一色的高档名牌车，都没有停放在指定的停车位上。民警调取停车场监控，看到是一名小伙子所为。通过这个四处走访这个周边的群众，其中有一个群众反映呢，这个是一个饭店的老板，他说这个人在他们饭店办过会员卡，然后通过他们这个饭店的这个会员系统查到了他的身份信息。民警抓获了作案的男子，他姓黄，镇江本地人，19岁，是一名即将跨入大学校园的准大学生。据黄某交代，当天他到这家大型商场购物，走到停车场，看到了这些乱停乱放的车辆，气不打一处来，就想给他们一点教训。他是一个非常富有正义感的人，当时我们找到他，他就是说这些车经常乱停乱放，堵住交通要道，他看不下去了，所以就做出了这种行为。事后当这些车主得知车被划的原因，也表示很惭愧。以后停车位要注意点，尽量考虑到其他人的进出方便。尽管乱停乱放的车主有过错，但在刑事上黄某的行为已经涉嫌故意毁坏公司财物罪，在民事上还要承担高达10万多元的车辆维修费。民警表示，有正义感是一件值得表扬的事，但是作为一名成年人要保持理智，在法律范畴内发扬正义。